主料：红辣椒300克，辅料：蒜头3只，盐、米酒、花椒粉、酱油。红辣椒洗干净了，把它切小粒点，再用心O型。大蒜掰好了，剁成辣椒差不多的粒状，装进搅拌机，辣椒一同加入，用筷子翻几下，打好倒出来，倒入少许米酒。当然这什么作用不懂，参照了一下菜谱，辣椒酱加入一点剁碎的姜，把油倒进锅里煮开了，把豆豉倒进油里，紧接把待用的辣椒酱一起倒进，一搅拌就 OK 了。喜欢熟的可以煮开，由于太暗，煮的过程没有图片。烹饪技巧，听说体寒的人可以学着吃点辛辣的，我比较怕冷，所以再次便宜弄来补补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